伫餐厅内底是默默控油的人潮，大人无闲来起火烧茶，囡仔直接是伫边的油菜花园来佚佗、放风吹，卖使做伙来体验手工艺的创作。草屯镇公所举办的控油活动是相当的热闹。支持哈，以前迄种的哈童年的啊，这个乐趣，以及呢，予咱这囡仔哦。啊，员工因拢真少咧啊，这个接触到咱这个水产哈啊，所以咱比啊、比诶，咱员工哈啊，这个举办这个啊控油的这个活动哈，和咱啊除了讲和囡仔来体验一下啊，咱的啊水产文化以外呢，啊，咱嘛员工亲子活动。草屯镇公所每年的控油活动人数一年比一年搁较侪，有民众已经做了真热闹，今年又开始来控旱季、控旱梅。不过嘛，学生小少第一遍来参加，动作阁毋是遐尼紧。另外，阁有外国朋友做伙来参与，体验安尼农村生活的趣味。第一次打，然后很多地方都还不会打，然后就乱打，然后很容易就倒掉。Very wonderful, very wonderful. I like seeing so many people.Come together and have fun, celebrate. So it's very wonderful. 活动中嘛，特别来进行汽油的比赛，有咧要坐人关大油，嘛无到50公分的油，甚至是真有造型的油，大家互相来比创意。好香哦！伫等待真久了后，看到香港的食物，大家嘴呢又要流出来，规个在辛苦终于有所代价，只趁着安尼机会，全家伙到户外来行行活动之类，嘛是相当的袂歹。记者女性彩虹报道。